所以基本上呢，这个不是圣经的这个真理啊。圣经告诉我们说是有千禧年的 ，OK， 这常常是很多的自由派的所谓的他们的认为没有千禧年啊，没有这样。第二个叫后千禧年，什么叫后千禧年？就是千禧年之后耶稣再来。换句话说，他们认为啊，我们现在就在千禧年的里面。从耶稣第一次来到耶稣第二次来中间就在千禧年的里面，所以千禧年没有一个固定的年代，我们现在就在这个千禧年的里面 ，OK？ 所以呢，那耶稣圣经说耶稣跟基督徒做王呢，他说 OK 在天上，现在耶稣正带着过去的这个过世的基督徒在天上在做王，所以我们现在在千禧年里面 ，OK？ 另外一个所谓的政治论是讲到说最后的阶段，当快到耶稣再来之前，有一段时间是教会来治理这个世界。所以他认为那个就是所谓的，然后神耶稣在降临。那这个呢，其实跟刚刚所谈的圣经里面的次序是不一样的，次序是不一样的啊。所以这个基本上呢，我个人也不认为这个是真正的事实。那接下来就是所谓的前千禧年，也就是圣经上面所启示出来的，就在千禧年之前，耶稣先降临，然后才有1000年的统治，这叫前千禧年。前千禧年又分两个啊，一个叫时代论。他们认为，所谓的耶稣是带领以色列人治理这个社会哈。那这个其实也跟圣经的原则有些违背哈。所以最后唯一的就是传统论。传统论就是，其实在整个的这个新约圣经的头500年，所有的教会初代教会都是持这种观念。什么观念？就是刚刚所说的，耶稣先降临，然后带领基督徒，也就是圣徒。治理这个世界1000年是真正的1000年 ，OK， 这就是所谓的千禧年。传统的教会都是从初代教会头500年都是持这种观念，没有任何的改变哈。所以我个人也是认为，其实这也是圣经所启示的哈，这个顺序，我个人也是认为是这样哈。我们耶稣会末世之后，大灾难之后，耶稣就降临，降临之后。刚刚所说的这些的这个最后的这个战争，撒旦被放在无底坑中1000年，而在这1000年当中，耶稣会带领所有的复活的圣徒，然后怎么样治理国家，治理这个全地啊，1000年，真的1000年啊！所以你知道这个圣经当中，新约圣经耶稣说，他说那个我要给你们管10座城，有人管50座城。亲戚们，今天我常常讲说，其实常常我们在教会的服侍也好。为什么我们需要服侍？其实我常常讲，这个服侍就是一个最好的操练。操练什么？未来我们要跟耶稣一起管理这地。这个地不是指天上啊，真的是地上吗？真的是地上吗？是没有任何撒旦影响的。那个时候没有任何撒旦邪灵影响的地上，并且那个时候其他的还没有。如果你看圣经，其他的人还没有复活，只有圣徒先复活。是过了1000年之后，才第二批人才复活。其他人才复活，没有信主人才复活。第一个当耶稣再来的时候，是信主人先复活，跟空中与神相见，然后会有一些战争地上，然后耶稣带领这些圣徒统管地上1000年，然后当魔鬼最后被丢到硫磺火湖里，最后大审判的时候，才是什么？所有人才是复活，那叫第2次的复活。如果你去读圣经，你回去读，那才是真正的复活。第2次的所有人都复活，海里头那些溺水的也都交出来。所以换句话说，天学里面，今天神让我们在地上目前所有的操练一切的东西，其实都是为什么？为了未来跟耶稣一起同做王做预备的。我们今天不操练，未来真的给你管这么好了，以后休斯的市长可能是你。I'm not kidding， 神甚至说可能德州州长是你，甚至美国总统是你。哈利路亚，这不是我讲这圣经讲的，我们要跟耶稣同做王。那你怎么管理呢？那时候我们已经复活了，你怎么管理呢？你说我不知道 ，I don't know。所以现在神让我们在教会里面，或者在我们的工作场合，在做一些工作的时候，其实就是在训练我们在未来真正的跟耶稣一起管理这地哈。所以，亲戚们，我们常常有一个观念说，我们以为跟神做王是在天上，那么圣经讲得很清楚，跟神做王是在地上。等一下我也讲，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也不在天上，在哪里？在地上。启示录21章讲说，我看到新耶路撒冷从天怎么样降临在地上。未来不是我们跟神住在天上，未来是神跟我们住在哪里？住在地上，但是不是这个地上，是一个什么被神更新的地上。
哈利路亚，是一个没有任何污秽、没有任何仇敌攻击、没有任何这些罪恶的地上，是一个全新的时代。阿门，哈利路亚。所以就是要帮助我们。我们以前一种观念，我们认为说我们跟着住在天上，no， 是神要跟我们怎么样住在地上。所以21章他说：“看啊，天使说，神的帐幕在哪里？在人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所以就是帮助我们。今天你知道这是个荣耀的盼望啊！所以我们今天我们真的知道我们并且为什么基督徒不用怕死？真的不用怕死，为什么？我告诉你。我们圣经告诉我们，之前主没有之前我们过世的，当主再来的时候，我们会先复活。神是很公平的，哈利路亚！我们排在前面，最先复活，真的。所以为什么不用害怕？我们早离开这个世界，我们就早复活。哈利路亚！并且我们有个复活的身体，然后跟耶稣一起统治这个世界哈，管理这个世界。那你说为什么要把撒旦暂时放在无底坑1000年呢？直接第一次就把它打到火湖就结束了吗？不就没有后面的，对不对？问题在哪里？其实我觉得为什么我自己的体会，当然你可以来询问我圣经没有讲，但是我自己的体会你知道人常常会说，今天有很多人跟我说，牧师我真看到耶稣我就信。我常常有一个 argue， 如果你不信，就算你真看到你也不信，真的。所以这个当耶稣后来降临，对不对？并且撒旦已经会放在无底坑里面，没有撒旦的作为，撒旦也不会搅扰你，也不会困惑你，并且耶稣带着基督徒已经统治世界。我想那是一个耶稣统治是一个非常完美的结果，怎么样呢？你认为就没有人反对了吗？还是会有人反对。我认为耶稣就用这件事，神任性来破获一件事情，就是罪。罪其实就是罪，悖逆其实就是悖逆。不是因为今天你看到耶稣哇统治这么好，你就不犯罪。所以当耶稣带领基督统治这个世界1000年之后，当撒旦魔鬼被放出来的时候，他一振臂一呼，还是有一些人怎么样来跟随他，来反对耶稣。那个时候的反对是什么？他根本不是因为好或不好，他就是因为悖逆而反对。所以这个其实我从一个角度就证明了罪，你知道吗？罪很多时候我们有时候我们会把罪归给神为什么神会创造罪对不对？为什么神到那时候在审判的时候，人会有没有这个问题？没了。那1000年里面没有撒旦的工作，耶稣带领的全是圣徒，其他的不信主还没有复活，来统治这个世界，那是完美的世界，完美的统治，完美 perfect everything perfect。但最终呢，还是会有人反对。你怎么还是在说这个是赖神呢？对不对？所以那时候神再来做最后的审判，我想没有人会做不公平，没有人会做不公平。阿们，还有一个我自己的理解是这样子哈。那最后的时候才把这个撒旦最后放在这个硫磺火锅的里面。OK， 所以这个是有关于千禧年我想当我自己这次在思想，我觉得确实一个观念是神要跟我们在地上同作王，而不是我们未来在天上同作王。哈利路亚！并且神让我们现在做一切都是有意义的，神在训练我们。让我们未来可以承接所以你看耶稣说我去为你们预备什么地方。耶稣现在在天天做什么？我觉得做他老本行，木匠在做什么？建造新耶路撒冷。哈利路亚！等一下你会看那个新耶路撒冷，你会 amazing， 你会 amazing 我们看一下新耶路撒冷21到22章这边讲到当然第21章他说。第3节，他说：“我听见有大声音从宝座出来说，看神的帐幕在人间，他要与人同住，他们要做他的子民，神要亲自与他们同在，做他们的神。OK， 就未来是神要跟我们在地上做王，而不是我们在天上做王所以呢，从第9节开始就讲到这个新耶路撒冷这个新耶路撒冷这个新耶路撒冷有多大呢？第15节16节。他说：“城是四方的，长宽一样。天使用苇子量那城，共有4000里。你知道4000里按照当时的是现在的1500迈。这个城长宽有多少？1500迈。你知道至少我知道，我们从加州开到这边是2200迈。换句话说，如果1500迈的话，差不多从这边会到加州了。”然后这只是一面它是方的并且更可怕的是下面所说的长宽高都是一样，高也是1500迈，很可怕。一个城